哎，这集市上有点热闹啊，以物易物，貌而易之，有点太平盛世的景色。哎，是是是。哎呀，老季啊，啊，三月集市可是见着点光亮景色啊。是是是，好景色，好景色。红肚兜了，多漂亮红肚兜啊！您看看，这挺好看。这多少钱？100钱。 贵了点儿，那您给多少？50文。卖了。要不40文？哎，您这位爷怎么这样啊？说来价钱又变，一个女人穿的红肚兜的，10分钱你也计较？好了，别嚷嚷，别嚷嚷，50文，我买了啊。来来，行，拿走吧。 你套的包袱啊！谁套的包了？不是我看见你套的包袱了。谁套的包？你说说说。一问他，我都没多硬了吗？没套。哎，我看你套他。我不是，你怎么光天化日之下，你怕他干什么？你这是小偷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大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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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走，快走，大爷，快跑啊！ 纪晓岚，我问你一句话。哎呀，您不问我，我还要问您呢。你先问。您说，现在还有光亮之色吗？光亮之色？人怎么都变成这样了？这是我大清朝吗？啊，小偷这么猖狂，被偷的这么窝囊，啊，恶行不除，国将不国，我朕还当他们什么皇帝啊？您说的好，当初恶务尽。 杀尽天下一切小偷，爷哪儿都不去了，300里流放之后再捕，不在这儿抓进了毛贼小偷，哪儿都不去。爷说的好，这话说的合啊，合二心里去了啊。所谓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率土之滨莫非王臣呐啊！更何况今儿在集市之上，你既老季不是也同样受了臭瓜菜皮之辱吗？ 像这种事情，就是市井小民都不能坐视不论，更何况君主乎？嗯，说的对，男人不去就地抓贼。你说的都有道理，但是老季以为人生之事就像下围棋一样，面对抉择无非就是4个字，叫大小多少。毛贼虽恶，但毕竟是小啊，下个旨让地方官办也就办了，地方官办不了的撤职查办，何劳你一国之君去抓贼呢？啊？ 就是为了那些臭瓜菜叶之辱吗？老季啊，你虽然姓季，可你一点记性都没有。前几日还跟爷说什么善不分大小，今儿又跟爷理论大小多少了。爷今天对臭瓜菜皮毫无兴趣，就要在这捉这个毛贼，捉不着，什么话都不要说。季<笑>老季啊，你以为你敢直言懂谋略，就一个人说了算了啊？你以为你是谁呀？ 啊，当年孔子还说“三人行，必有我师”啊，你是谁？你只不过是圣人门下的一个读书人而已。我想你不至于不知进退吧？啊，爷说的对，男人不去，留下来抓贼。对，不可。哎，老季，你居然敢抗旨啊！我正要请出圣旨来呢。哎，我腰里这把扇子。 是圣上金殿所赐，这一路上我可都没用过。今儿个我得拿出来用用，咱们都说好了啊，今儿个甭管是谁，都得听这把扇子的。纪晓岚，你总不能不讲道理吧？就是礼我是讲的，所谓窃国者侯，窃钩者盗，你们现在放着窃国大盗不管，非要管那些鸡鸣狗盗之事，啊，这实在是有违轻重，有违得失啊！ 不是老季，你到底要把爷跟我带哪儿去？对，你也不能说这个举着把扇子说我们要抓大盗，抓大盗。对呀，总得告诉我们上哪儿去，哪儿去？直隶曲阳。为什么去曲阳啊？皇上，
到了那儿您就知道了。哎，老纪啊，此行原本是朕的罪己之行，自我流放300里啊，你总不会在爷出来之前把这些事儿全都安排好了吧？就是事先安排好的。臣确实想办一件事儿，而极力主张出了京往南走，此事臣之罪，待回京之后请圣上严办。但臣之心，苍天可见，此番曲阳之行若无功而返，臣愿听凭处分。哎呀，纪晓岚，你看你慷慨陈词的砍了这么半天，还又玩了半天扇子，咱们就听他一回，听他一回。但是你要是恃才逞智，抓不着大盗的话，也可就不姑息你了。谢三爷，那咱们上路。哎，现在是三更半夜的。哎，爷，晚了可就来不及了。咱们好人善人做到底。和儿，走走走走走。等会儿爷，不，他这把扇子老藏在套里，您不拿出来验验？哎，我说何大人，这。我看不必了吧，这扇子是我在金殿上亲手交给他的，你不敢错吧？爷，车马我给您备好了，我现在外边候着啊。啊，咱们不走路了，坐车。哎呀，爷这几天当的呀，这一路上给纪晓岚像是拿绳拽着似的，不在乎多走一程。啊。三爷，讲话啊！您还真信纪晓岚的？那不信又怎么样啊？他这个人一向捕风捉影，无中生有，现在他就是咬住尚荣的几件小事不放。你觉得不该咬吗？我咬也没用啊！哎，那个红御史不是参了尚荣多少本啊？最后还不都是查无实据？啊，对了，您还判那个红御史一个流放。那个红御史现在在哪儿啊？据奴才所知，被流放在曲阳县了。哦。你好像对这事还知道的不少吗？奴才也是偶然想起，偶然想起，偶然想起。爷偶然想起一件事啊。您说，这回出来不是你们俩陪着爷，好像是爷陪着你们俩出来了。爷，你这话说的，这个，你们心里早就装着别的事了吧？哎，二位爷坐好了啊，过够了。哎，纪晓岚，咱们慢点。二爷，您回来了，是要做饭吗？我问问您，他们仨人呢？刚才还在那屋吵嘴呢，怎么不见了？你他妈就知道睡觉啊！人都看丢了，快收拾东西跟我追去！赶紧追去，赶紧赶紧。